大家晚上我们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今天风雨哦，好大哦，很多人说哇，怎么台风没来哦？这个风雨比之前的参数台风都来得强。基本上呢，圆规台风呢，非常接近吕宋岛哈，它在台湾呢。东南端大概是500多公里的地方，持续往西前进哈，所以我们不是说受到它的暴风圈影响，没有哦，暴风圈都碰不到我们的陆地哦。但是它外围环流呢，引起我们东半部呢还有比较大的风，那加上北边有高压的影响，所以让整个风跟雨呢，台风没来，但是事实上比台风有时候来还要来得大哦，很有感觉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这个南修台风，它会转弯，所以对我们陆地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目前啊，累积的雨势，各位可以看得清楚，都是在整个宜兰哦，还有花莲的这个附近，就是靠山区，这个雨还蛮多的。目前来看的话，这个台风呢，真的也呢，持续的往西，它的整个没有特别强，它的这个暴风半径大概200公里，可是你有没有看它的延伸过来哈？这个呢就已经到600-700公里那么远了哈。其实整个来说的话，台湾就受到这个外围环流的影响。那配合上这边有高压，所以整个风势呢就显著的增强很多。这个风呢比之前上一个参数没有来的还要来的强很多。现在来看的话，直接往西走，所以这个水带呢雨带呢就会慢慢的往东半部影响，所以东半部呢，今天的雨要留意一下，已经有豪雨了哈，这是豪雨的这个等级，要稍微注意一下。东半部的雨会持续一段时间，一直要到礼拜3、4才会慢慢的缓和。那预期呢，这个样的一个情况，到了礼拜4、5就缓和很多。但是有没有看到周末有一波东北风会南下？所以这波东北风呢，可以说会一下子就让我们转凉的感觉哈，就是在10月的下旬19、20号左右，所以这个是可以期待的，因为目前来看的话，东北风会带来比较凉的空气，而且比较干一点点哈。但是迎风面呢，可能偶阵雨啦哈，所以这个是有一个短暂的一个变化，我们就密切保持，帮大家注意一下。所以台湾的天气呢，大致上这个东半部还是容易有雨的，有没有看到东半部这个雨呢？礼拜2也是一样的天气啦哈。台风就是现在晚上开始到礼拜2，距离台湾影响最近，然后接下来西半部是相对的很晴朗，这样的环境呢会持续到礼拜3、礼拜4哈。那西半部呢就是偶有短暂性的一个阵雨而已，所以有没有降雨哈？有没有看到礼拜2降雨好显著哈？好显著哦，西半部就很晴朗，那东半部呢，真的都很显著，然后到了礼拜5就会慢慢的缓和，所以这几天的降雨，东半部要注意一下。温度上呢，就整个凉下来了哈。那到礼拜4、礼拜5回温，但是到了周末又凉下来了哈。有没有看到这个温度呢？就有点秋凉的感觉了哈，秋意浓了哈，22、23度，不高温才24到27度，所以这个周末呢有一个小变化，请大家稍微留意一下这个变化。中部呢就没有感受到像北部那么大的变化，略降而已哈，稍微注意一下就可以了。而且中南部呢，相对之下，在这几天的有点像是背风侧，甚至有些温度还蛮高的。中南部呢也没有，南部就没有感觉到那样的一个变化了，就只有北部跟东半部感受比较明显，请大家多留意了。所以圆过台风外围环流影响我们台湾，东半部持续有雨，预期会到礼拜3、礼拜4、5会缓和很多。沿海呢一定要注意强风啊，山区呢也会比较大的雨势，特别是东半部的山区，宜兰还有这个花莲北部的山区。那下周末呢有一波东北风会接近，我们密切注意温度的下滑，会让你有秋天的感觉会出现了。